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一分钟命理同性恋的看法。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人呢在讲同性恋的八字怎么判断，我跟各位讲无法判断。在八字里面，同性恋其实他跟正常人是一模一样的看法，他们唯一不一样的是他们的感情出来是跟他们是相同性别的，而这个性别不是看他们两个扮演的性别，而是呢他们本身的性别，两个女生在一起，所以就是呢都是看他们官的状态。所以各位不要呢去说同性恋他要怎么看得出来，答案你从八字里面根本就是看不出来，你在看的就只是一个单一个例，想要推全部根本不可能。你会发现到原来你同样的观点用在别的人身上它却是正常的，所以你就会知道同性恋它也是正常的，只是它出现的性别会是跟它同性，所以批法都跟正常人一模一样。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有空帮老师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